轻轻敲醒沉睡的心灵，慢慢张开我们的眼睛。忙碌的世界是否会依然孤独地转个不停？春风不解风情，吹动少年的心，让昨日脸上的泪痕随歌舞相去吧。抬头寻找希望的翅膀，愿它带走害人的疫情。无论我们漂泊有多远，回家就是最好的礼物。愿有情人终成眷属，愿所有团圆都如期而至。愿我们在新的一年里如虎添翼，明天会更好。更好。怎么个走法？什么时候走？他们先上。没事，我就群里没事。刚才楼下有人说效果不是很好。年年岁岁喜相逢，岁岁年年世事红，艳阳高照东风暖，携手明天更繁荣。 Ladies and gentlemen, we're getting close to the end of the show. We want to thank you for being here tonight, and we want to wish you a happy new year. 亲爱的家人朋友们，欢聚的时光总是短暂，2022年大休斯顿地区拥抱春天联欢晚会到这里就要跟您说再见了。是啊，知遇有情，感谢我们演员们的精彩演出，感谢今晚莅临现场的各位休斯顿的家人和朋友们，感谢大家的热情掌声鼓励，谢谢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让我们共赴美好岁月，明年再相见。亲爱的朋友们，明天会更好，让我们共同拥抱2022的春天，2023再相聚。再见，我们明年再见，好，新年快乐，再见，大家过年好，再见，我们明年见。明天见，明天会更好。伸出你的双手，拥抱着青春，让我拥抱着你的梦，让我拥有你真心的感动，让我们的笑容充满着青春的香，让我们期待明天会更好，让我们的笑容充满着青春，让我拥抱着你的梦，让我拥有你真心的感动。感谢大家。